大家平安。这时，咱要开始今仔日的敬拜甲礼拜，请奏乐。宣调，上主是我的牧者，我无欠半项。伊伫我倒伫青翠的草坡，带我行到清净的水边。伊予我新的气力，因为伊的名带我行正直的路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，嘛毋惊灾害，因为你甲我伫地，你的棍、你的拐，予我安慰自在。伫我对敌的面前，你为着我摆设筵席，你用油抹我的头壳，停我的杯倒甲满出来。你的恩典慈爱一直甲我一世人作伴，我要永远踮伫上主的厝。请咱三个来吟圣诗，圣诗第71首，圣诗第71首，基督世界真光，请咱起立来吟全首。基督世界真光，以我无把的伫我中间，最也的来感谢，咱若可记忆，亲像看见天边。眼光之光，兄弟，基督世界和平，以我无把的，无人好善意，煞来看见把的。人见面难，告别家最集体，眼光之光，兄弟，基督世界我名，以我无把的为阮受错美，受定是的世界，伊有救赎咱，甲别掌管一切，眼光之光，兄弟。
永恒归主上帝，因我无把你永恒归上帝，相信圣教相背，基督最兄弟。愿望高咱的地，永恒之光上帝。请咱来信仰告别。咱信仰告别是四道圣经来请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人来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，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，上天，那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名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共同教会，圣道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给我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，请咱三个来启用，启用文，伫启用文，咱要伫。箴言第23篇，诗篇第37篇，我来刻，请大家来印。我的囝，你的心若有智慧，我的心话真欢喜。你的嘴若讲正直，我的心会真欢喜快乐。唔通心目歹人，要不时敬畏上主，将来一定有愿望。你的愿望会无去。我的囝，着听，着有智慧。着听趁生你的老爸。你的老爸老的时，嘛唔通看轻伊。着买真理，唔通卖。嘛着买智慧，假是甲名利。正直的人的老爸会大快乐。人生着智慧的囝，会因为着互你的父母欢喜，互生你的老母快乐。我的囝，着将你的心交托我。目睭着注意看我的道路。请咱三个来感谢，是阮听阮的爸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伫主你的圣日，主阮搁一摆，要用恬静的心来到你的殿院，我们直接来敬拜，来服侍你。主，求你的圣神，教阮每一人三个伫地，求你的灵看顾，降临伫阮的中间。主，阮要透过今仔日的敬拜，求爸上帝你用油抹阮敬虔的妇人牧师，互伊会当透放你的话、你的信息来到伫阮的中间，来教示阮。主，阮也要为着阮教会来祈祷，求天父上帝你圣神来引带甲带领，无论是妇人牧师，阮的长职，阮各团体的干部，拢有主你所赏赐顶面来的智慧、能力甲气力，互阮会当三个团结合一，伫主你的圣工顶面有份，互阮的桃园教会会当徛伫桃园，伫遮来兴盛。为主来传福音，为主来做见证。主，我要将今仔日的敬拜头到尾，完全仰望伫主你的面前，也恳求爸上帝你来保守阮身躯病痛的兄弟，求主你圣的手来医治因，来看顾因，也安慰忧伤的心灵，互阮会当得到头放。阮将今仔日的敬拜完全仰望伫主你的面前，求爸上帝你圣神引带甲带领，
我咱的感恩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圣尊名来求，阿门。咱来看上帝的话，记载伫路加福音书第7章29节到35节。路加福音书第7章29节到35节，直接我来读29节。正百姓甲抽象的人已经受约翰的洗礼，一个听见这就称呼上帝做义。若是法利赛人甲教律法的先生无受伊的洗礼，家己拍无上帝的旨意，讲：这世代的人，我要用什么来批评因？因是亲像什么啊？是亲像囡仔坐伫家市内，三脚讲：阮对恁分猪仔，恁无跳舞；我捌悲哀，恁无啼哭。因为惊洗礼的约翰来，无食饼，无啉酒，恁就讲伊犯着鬼。人子来也食也啉，恁就讲伊是贪食好色的人，抽象的甲歹人的朋友。若是智慧对伊的正经显明，伊是对。以上，愿主赐福祝福听伊的话，搁去行的人。这是咱要请副任牧师来为咱讲道。伊今仔日所讲的题目是拥有智慧的人，拥有智慧的人。弟兄姊妹，大家平安，新年恭喜！即摆因为还未过元宵，所以阁是新年期间，所以我要请咱大家，咱边仔后壁头前虽然无法度握手，咱来讲新年恭喜，真欢喜看到你。特别是今年，我相信真侪人会感觉讲，今年迄个过年的年味较无，因为咱会感觉，疫情的下面，咱嘛真惊，就亲像阮昨我甲张州长咧讲起，我讲我嘛真惊转去台南，因为转去迄个大家讲我是转去的吼，因讲你莫来吼，不过我相信上帝。有伊美好的旨意，帮助咱，互咱爱持续来保持警戒，总是上时也持续为着台湾祈祷，求上帝帮咱扶持，互咱会当慢慢来经过这个时间，这个疫情影响咱生活以及互相斗阵的生活，求上帝怜悯也保守扶持，互咱今年。真正满有上帝祝福的一天，咱做伙来祈祷。主求你开阮耳孔听见，伫早起你要阮所讲的话语，帮助阮的心开，帮助阮真正知，这是上帝你的话语，阮爱听。阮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请问到现在为止，回想看觅啊，伫咱的生命内底，影响咱的人是啥物人？有偌济？1997年，美国专栏作家，伊叫做 Mitch Albom， 伊捌写一本册，这本册中文翻译做《最后14堂》。拜二的课，实际上英文册名真简单，这是 Tuesday with Maury。Maury 是Mitch的大学老师。当Mitch伫电视顶头，因为Maury有接受一个电视记者的采访，那采访讲，伊原来伊较知影讲，这个Maury。伊得到一种病，这种病叫做 Lou Gehrig 的病，这种病叫做渐冻人啊！吼，简单来讲，
就是渐冻人。这种病就是伊会渐渐萎缩，缩到心脏的时阵，人就爱过身。所以伊是一步一步，逐工拢甲伊的活命咧抢救。这个蜜曲听到知影这个消息了后，伊虽然甲老师已经失去联络20天，总是因搁一遍来联系，所以伊后来写出这本册。所以这本册伫1997年来出版。这本册就是因每一礼拜拜二因见面，然后讲话，蜜曲来写落来的结果。想袂到这本册上市了后，受到真大的欢迎。伊伫《New York Times》就是《纽约时报》的这个上畅销的排行榜顶头，有登到4当久，拢留伫这个排行榜顶头。到2004年的3月，这本册总共印出500万本的册，翻译做30种语言。伫34个国家来出版，上时阁拍做电视剧，得到艾美奖。蜜曲这个作家因为这本册来出名，所以真侪人拢爱伊写第2本、第3本。总是伊去讲，我想要讲的话，拢伫这本册内底讲了。总是到2003年，伫6冬后。伊个人阁出版一本册，这本册是一本小说，就是咱看到的这本册叫做《伫天堂拄到的5个人》。伊写这本册，互真侪人真着惊，因为这本册拢无啥物关系，嘛甲伊过去所写的完全无关。这本册是一本小说，伫这本册的内底描述一位83岁的游乐园的员工，一世人拢伫游乐园咧做工课的83岁的员工叫做 AD。AD 伊伫伊的生命的过程内底，认为家己过了真平凡，甚至亲像甲所有的人、甲别人无关系的人生。总是直到死后，伊上到天堂。伊才了解，原来我的生命，我家己看家己也无啥物货真平凡，总是我的生命嘛有对别人有所影响。实际上 ，AD 伊是根据蜜曲的一个真正的人所写的，就是蜜曲的阿姑。伫蜜曲内底，心内底细汉的时阵，伊的英雄就是伊的阿姑 AD。伊一直是一个勇壮、勇敢面对生命挑战的人，所以蜜曲大汉了后，伊做记者去到世界去出差的时阵，伊拢会打电话给伊阿舅，来讲伊伫遮所拄着的代志。伊阿舅会真欢喜甲伊分享。总是蜜曲毋捌互伊的阿舅知影，伊有偌重要，直到伊过身，所以。蜜曲写这本册，为着要提醒家己讲，我爱会记起我的生命内底遐要紧的人，遐要紧影响我的人。就亲像咱今仔所读的圣经，圣经真清楚咧对咱讲，行西的约翰甲耶稣因的人生互相影响。事实上明显。伫第一批主耶稣的军队遮的人真侪人拢捌缀过行西的约翰。上时因伫迄个时代的人来看，因拢是上帝所册来的先知。毋若安尼，咱若照路加福音头2章的记载，约翰甲耶稣是亲情，比耶稣较大的约翰应该真深来影响主耶稣。若无耶稣袂去找伊行洗礼，互伊行洗礼，因为安尼，当耶稣伫加利利开始传道了后，应该也互受关的约翰得到安慰。对关伫加罗内底约翰来讲，
伊的使命已经过一段落，总是主耶稣拄拄要开始，要开始为着新的世代指出方向。因为安尼，耶稣伫整个讲论的上尾，伊安尼讲：路加福音第7章第35节，智慧是对有智慧的人得到证实。伫圣经内底，真言是讲将智慧来批评做人的一本经典。上时伫真言内底，伊学了一个有智慧的人。一个有智慧的人是表示什么款的人？伊是找到上帝创造甲维持世界的原则、真理的人。因为安尼，伫遮安尼讲出两批人。圣经对咱安尼讲，路加福音第7章29节到30节，咱做伙来读看卖。这是去年所翻译出来新的台语译本。所以是2021年所翻译出来，咱来读看卖啊吼！听到这个话的民众，甲某世嘛拢承认上帝是公义，因为因有领受约翰的洗礼。毋过，法利赛派的人甲律法教师拢拒绝上帝对因所定的旨意，无领受约翰的洗礼。这个，咱过去伫台语译本内底，咱会讲抽象的对无？总是某世，这是新的翻译，因为更较准确。因为当时的税，就是扣税这项代志吼，是用某的。什么人去某讲我某这城吼，这拢我扣，这个是用某的。所以，甲咱的迄个旧的翻译有小可无啥共款。圣经咧对咱讲，遐会接受约翰甲耶稣这条路的人，这个人愿意承认上帝是公义，那安尼，因就是有智慧的人。伫主耶稣的时代，因的信仰是啥物货？信仰是上帝所去一站一站的楼梯，就亲像圣殿，外邦人甲撒玛利亚人上做，只会当到外邦人院，然后因到妇人人院隔一道墙，然后犹太的查甫人会当进一阶到内院，因会当到内院去献祭，因会当到内院去敬拜，总是只有祭司才会当行入圣所。上尾只有大祭司才会当进入至圣所，上时搁一当一遍来献赎罪祭的时。当时犹太人的社会就是根据这套圣洁的律法、宗教阶级的体系来运作。法利赛人更较强化这套的系统，因强调人爱透过修律法，闪避遐个无清气的，安尼才会当互上帝来接纳。就安尼，这上帝律法咱毋是拢规定好势啊嘛？禁止这个罪人有约束的妇人人、身躯欠缺以及其他无清气的人，袂使进入圣殿嘛？伫1947年，伫死海有发现7卷的这个真古早的这个卷轴，这是古早犹太昆兰社区所留落来。伫这个内底，这个记载就记载当时因对什么货是清气有真清楚的界定。因讲什么货是清气？因讲迄个心智不清、精神病、有欠缺的人、臭耳人、囡仔人、青眉人、摆卡的，拢无允准进入阮这个圣洁的社区。
总是主耶稣伫即款宗教阶级真分明的社会出现，强调圣洁的这个世界出现，伊特别互这个法利赛人甲经学教师看袂顺眼，因为伊拢无进去，就甲这个囡仔，就甲这个罪人，就甲这个撒玛利亚人来往，伊接触这个无清气的人，甚至互因直接来望伊。根据利未记安尼记载讲，你若望到一个病人，就要开一天的时间，你才会当清气。总是根据福音书，主耶稣一天内底就接触大规模的看病人，所以什么会叫做清气？什么会叫做条例？主耶稣一点拢无伫意。伊来到拿因这个城，伊看到一个寡妇为着伊的孤囝来送葬，然后路加福音第7章13节安尼讲，主一个看到这个寡妇就可怜伊，甲伊讲唔通哭。所以咱若读到这个故事刷落去，安尼讲，伊就伸手画迄个光死人的杠，伊就画迄个杠，无爱互伊搁行。对犹太人来讲，这叫做无清气啊，甲死人有关系拢无清气。总是主最佳的原因真单纯，伊做这个只是表示伊怜悯。这就是主耶稣要带予咱新世代的视野。上帝无爱咱受过去律法规条甲文化的限制。过去伊救遐个偷放遐个受压制、互人奴隶的以色列人，甲主耶稣命令这个寡妇讲唔通哭，拢出对同一粒上帝怜悯的心。亲爱兄弟姊妹，这就叫做上帝智慧。知影行这条对约翰开始，直到耶稣的路的人有福气啊！路加福音第7章31节到32节，安尼讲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做伙来读。来，耶稣佮讲，安尼，这世代的人，我要用什么来比评？因亲像什么？因亲像一群囡仔坐伫市场口，对同伴互相话：阮对恁分品啊，恁无跳舞；阮唱哀歌，恁嘛无哭。主要所讲，恁若拒绝这条路，那安尼，恁是完全无感觉的人，就亲像街路顶头的囡仔咧办公会啊，算加酒，然后就烧酒，做伙来算哦。结果经过的人也无爱参与婚礼，也无爱缀咧哭。欢喜的时阵无爱跳舞，哀伤的时阵无啼哭。主耶稣用安尼来批评伊所伫地的迄个世代，人搁若亲像审判官共款，咧徛悬悬咧判断讲，这个行西的约翰，这个耶稣因所做所行，无下家己的期待，所以因真冷，因远远看要审判。事实上，约翰甲耶稣无义务要符合世间人对伊的期待，是咱爱符合上帝的期待才对啊。主耶稣用这个批评来描述一个真冷、拒绝真理的世代，一个真冷、拒绝真理的世代，上帝安那表达，上帝安那欺侮，人拢无法度受感动，因为人会看远远来伫迄个所在冷淡拒绝。
路加福音第7章33节到34节，刷落去安尼讲，做伙来读这段经节来。施洗者约翰来，无食饭，无啉酒，恁就讲以互鬼附身。人子来，嘛食嘛啉，恁就讲伊是贪食好酒的人，是冒失甲罪人的朋友。行圣的约翰的信息真简单，伊是讲上帝生气啊，伊要介入这个历史，咱的历史，伊要审判以色列。接着伫伊了后来的迄位，摕布头甲粪箕，就是像马太福音第3章12节安尼讲，伊的手摕粪箕要将麦埕的麦拔清去，麦仔收入仓库，麦花也就用卖花的火甲伊烧掉。因为安尼接受约翰的洗礼。真正的悔改真要紧，因为伫上帝审判来的时阵，要分两边，有路用的麦啊，甲无路用的麦皮。总是，这毋是主耶稣来到世间的使命甲任务。伫福音书的记载内底，主耶稣袂捌带人去到约旦河行洗礼，因为伊明白，更加有一寡代志更加要紧。主耶稣用甲送向人、罪人、病人、寡妇做伙，用安尼的方式，甲这个以色列家失败的羊群做伙。因为安尼，主耶稣用一个宣告，路加福音第6章20节来开始伊的福音的宣告。伊是安尼讲：恁这个善车人。真有福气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善车就是送香，会当治所有受压迫、所有靠别人人品来过活的人。罪人是受当时社会排斥的人，所以甲咱今仔所讲的罪人无共款哦，毋是犯罪哦。伊是离开上帝哦，因是安那判断，因是离开上帝，因为因做的代志，就亲像抽象的冒失，或是妓女，或是雇羊的。这个人因为工作甲生活，无法度到圣殿来定期献祭、定期守节、立迄个11的奉献，这个人就被认定是罪人。所以，上时这个罪人伫当时的社会内底，无啥物机会通翻身。然后，送上人，甲这个受压迫的人，特别真容易破病，因为因的生活条件较歹，食的物件嘛较无正常，所以真容易破病，得到皮肤病，或是精神疾病，或是互鬼附身。更加不幸的是，这个互当时的社会做一个标签，讲恁是送香罪人、病人，恁是上帝天罚所降予恁的磨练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这叫做迷信。这个得到利益的人，用黑暗惊吓的谣言。借着鬼神的名，用污蔑就是标签的方式，合理化家己的所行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这就亲像主耶稣安尼讲：，阮安那做，恁拢讲阮毋对。行洗礼约翰来，伊禁食，恁讲伊互鬼附身。啊，人子来咧，嘛食嘛啉嘛。啊，你讲伊安怎？你讲伊甲罪人做伙咧？这拢是标签，逐人打一个标签，讲你就是罪人，因为你甲因做伙伫地。因为安尼，亲爱兄弟姊妹，事实上，这是当时的社会内底，当时的社会是互相无往来的社会。你的身份是啥物货，就甲啥物人的身份做伙坐。因为安尼，伫当时的社会内底，做伙食饭。
绝对毋是上顶甲礼貌。过去的社会无亲像今仔日咱的社会啊，咱坐伫遐食饭，有人讲，你边仔有位，啊，我来甲你坐一下，好无？有当时啊，咱会讲好啦，都客满，所以就互人坐。过去的社会毋是安尼咧，过去的社会是，你要甲啥物人坐，是爱先看身份咧，看伊的种种咧，迄就是主要所伫的社会啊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做伙食饭，对当时的人来讲，绝对毋是上顶甲礼貌，是接纳甲包容。主要说甲颂扬人甲侪人做伙坐倒，一定引起侪人的注目。同时，这也影响后来第一的学生，以及后来教会爱餐，拢有受这影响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做伙食饭就是主要所用实际的行动破除迷信的方式。伊要对咱讲，伊上时也要对这些颂扬人、罪人、甲病人讲：恁毋通掠做上帝已经放杀恁，我来甲恁做伙坐倒，就表示上帝无看恁过去，伊要用任何公开甲私下的方式来指责恁。就算恁过去亏欠得罪伊，但伫主的会赦免的下面，也拢无去。恁无阁被排斥、受判罪，已经得到赦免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伫咱的世代内底，这个世代的迷信甲黑暗，甲过去差无偌济。虽然科技进步，总是更较容易，互咱对人、对代志真疏离。拍开电视、拍开手机、甲电脑了，侪对世界各国来的消息、甲报道，当然一开始咱会先问讲，这是毋是假的？总是伤多的消息、甲新闻报道，更较容易，互咱看遮的无感觉，更较容易，互咱哪重视只有发生伫家己世界所发生的一切。都亲像伫早起时早长的礼拜内底，我过去伫中立教会所接触的两位香港老师，伊即摆伫中原大学咧教册，伊已经来到台湾3冬。我若笑讲，伊今仔日早起时调工要来探访我。阮伫遐过去伫遐捌为着香港来祈祷。我咧想，最时阵，咱因为看无着新闻，咱就掠做迄所在人的苦痛，甲咱无地带，甲咱无关系。总是毋是安尼，毋是安尼。咱哪会知影这项代志？不管倒一个世代拢同款，不管倒一个世代，拢有遐个持续影响咱性命，以及持续咱会当去影响的人，就是伫上黑暗、上迷信的世代内底，侪人会亲像伊的主同款，用性命见证，尽力活出伊的信仰，毋望会当互迄个黑暗的世代发出光。我真爱上国喜神父的性命见证，伊是第一位用台湾教区主教的身份，互天主教教宗来封立做枢机主教。伊会遮做神父，是因为伊小学校长。伊的小学校长叫做龙奇化，伊是一个德国的匈牙利神父，然后来到大陆来做神父，做小学的校长。伫南京大屠杀的时阵，
伫上国时神父伊的村内底，当时伊是细汉囡仔，伫伊的村内底，遐会当走的拢走了，村落来剩5、6千人，是遐的小卡天卡的富人人，是遐的老人，是遐的病人，是遐的囡仔无法度走。这5、6千人后来走去倒？走去迄个村内底唯一的天主教堂内底秘起来。然后日本军队摕刀啊、摕枪来到教堂的面头前，这个神父安那，神父将这个教堂的门关起来，然后就目睭紧紧看遐日本人来，然后甲伊讲，阮内底无军人，无游击队，所以拢是遮个老的囡仔，恁唔通来遮交叉。直到会晓讲德语的日本军官来，才化解这场危机。这个校长就救5、6千人，伫南京大屠杀的时阵，上国时主教就是因为安尼来愿意成做神父。后来伊退休，伊得到一个病，伊得到这个病叫做肺腺癌。所以有人安尼问伊，伊讲有人啦，因为厝内底有人突然间破病过身，失去伊的信仰，那安尼要安怎？上国时神父伊就举家己的例，伊安尼讲：假使你若破病，就是受到一寡考验，就将信仰放弃，那安尼你的信仰无根。面对死亡，每一个人拢有一寡惊吓，因为死亡毋是咱所期待，总是这是一个事实，有时咱来面对，咱来接受。我发现得到肺腺癌的时阵，也感觉惊吓，因为我拄对教会退休84岁，拄啊想要对我的心做一寡代志，突然间，互医生讲我剩几个月，当时确实有一段我惊吓。总是我有宗教信仰，当医生对我讲确定我得到癌症了后，我随时向上帝祈祷。主啊，我一世人拢照你的旨意奉献予教会，拄退休，你才会互我得到肺腺癌。上帝对我讲：你老啊，莫破坏你的心性。你过去拢听我的，现在嘛听我的。我讲，我已经84岁，搁得到这个病，是一个搁老搁病的老废物。上帝哈哈大笑，对我讲：我着爱废物利用。我讲，我会当互你利用偌久啊？医生甲我讲，我搁剩2个月、3个月的活命，会当行动1个月尔。那安尼刷落来，我着倒伫门床袂当振动啊。所以上国时主教伊着甲上帝参详，是毋是会当做一个性命个别之路，鼓励遐个甲伊同款的病人甲家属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爱知影上国时主教后来伊伫2006年的时阵，知影家己破病，然后伊这个性命个别之路。后来延续6冬，伊阁活6冬，然后伫台湾各地方总共举办220场的性命个别之路。个别到尾后，大家拢会问讲：你是要个别几场啊？因为伊每一场拢当作是伊的个别式。伫过身进前的1个月，伊录新北市的自杀防治的迄个广告的时阵，伊安尼讲，伊对镜头安尼讲：性命真宝贵，是上帝赐予咱的礼物。假使咱若拄着任何困难，毋通把伊当作是破咱的骹的石头，爱摕来当作互咱
搁较悬的垫脚石，毋通惊困难。亲爱兄弟姊妹，我相信伫上帝眼中，无论是上国时，或是 Mitch， 因拢是智慧的人，因为因同款拢选择这条主耶稣所行的路，因真珍惜遐影响家己性命真深刻的这个人，同时因也愿意透过家己的影响力，用听甲灵敏的气力去帮助别人。同时对人讲，毋是我外老外好，是因为搁我的主伊的权能，才会当互我即时发挥一点仔的功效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互主使用无遐尼困难，互主使用只要即时咱愿意，咱会当伫这个黑暗的世代，当咱听到遐个互咱失望，或是感觉真倒弹的话语的时阵，咱会当出声来阻止，互这个黑暗的世代真正会当发出一点仔上帝光。当搁较侪人发出光的时，那安尼会真正铺这个上帝的光的气力，就伫咱中间。愿上帝安慰，上帝的气力，上帝的祝福，甲咱做伙伫地，咱做伙来祈祷。主求你怜悯阮，帮助阮。虽然阮活伫黑暗的世代内底，阮的生命有时阵也受到黑暗势力的捆绑。主求你帮助阮，互阮知有你甲阮做伙伫地，阮就有气力；有你甲阮做伙伫地，阮就通发出光。求主帮助阮，互阮记得遐会影响阮生命的人。主，阮搁较会记得，你影响阮的生命，你爱阮伫这个黑暗的世代内底，好好活出一点点仔的光。是主，只要一点点仔的光就有够。愿上帝帮助扶持，祝福带领。愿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求主将你的话刻定伫我心。咱多谢牧师的勉励，煞接咱来吟圣诗，圣诗第67首，圣诗第67首。请咱站起来吼，咱做伙来吟。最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人有大福气命，事拢通对伊好。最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人有大福气，福气。心肝常常是那平安，老到跨入艰苦事，
这是对咱的有亲心，为阮到人高头主，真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人有大福气。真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人有大福气，万事拢通对伊讨。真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人有大福气。心肝常常心人平安，老到看愈艰苦，艰苦事，这是对咱的有亲心，要有放心交托主。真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人有大福气。大福气。请坐，奉献，请黄志辉执事、邓亚忠执事。
请咱起立。这时我来报告，顶州聚会以及奉献，请咱来家己来看。假使有毋对的所在，请向中职来更正。消息报告：本主日2月13，咱行政部的会议要伫中昼12点，伫6楼的办公室来召开。请部员出席参会。下主日2月20号，要举行2022年会员好会大会。两场咱有咱早起时的华语礼拜甲甲国语礼拜要合并，所以咱下礼拜。聚会时间是9点半开始，请咱会员踊跃来参加。小会消息，各聚会指引如下：第一个，圣歌队甲国语礼拜暂停献诗，圣歌队圣歌队甲这个国语礼拜。第二，少年团契暂停聚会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等明朗了后，咱再个公告来参加聚会。第三，请会友来选择3场的礼拜，详时间嘛有线顶的礼拜。第一场就是青年礼拜，伫每礼拜六暗时7点开始。第二场。华语礼拜伫礼拜上午8点开始，第三场台语礼拜是伫礼拜日上午10点开始。进入教会，咱需要专程戴喙安、量体温、酒精的消毒。伫1922个简讯内底10连字来登记吼。消息教会的消息报告：第一个，得胜者得胜者团契要招募教课的老师甲批改作业的同工，有意愿的请牧师或者是单数研职师来报名备课。备课的时间第一堂是2月20号。第二堂是3月20号，第三堂是4月24号。第二，2021年全教会圣经的速读，请完成速读的兄弟到1楼公布栏来登记，以便统计人数。第三，2022年线上受洗班开始报名。要受洗的兄弟，欢迎来报名。教界消息：第一，有关本会报名3月7日，伫台北和平篮球场要庆祝马街150周年联合礼拜，因为人数无达到目标，无法度来坐游览车，加上疫情的无稳定，所以小会。议决取消集体的参加。第二，新德中会妇女世界公道日的活动时间是伫3月15拜六上午10点礼拜开始。地点是新德长老教会。报名费每名100块，
请余立芳会长来报名，咱要到2月21截止。其他消息，桃园合作社理监事会议要伫中昼12点，伫7控1教室召开，请理监事出席来参加。以上请牧师来补充报告。后礼拜咱的教会要举行会员好会，因为安尼我要邀请咱大家尽可能后礼拜做伙来遮。咱后礼拜只有一场尔，所以我要请大家尽可能来，然后互这个会成会。透过会员好会，咱每一档咱的教会要表达的是做伙来关心教会今年的事务，以及刷落来。咱教会所要做的变化，因为安尼，我要邀请咱透过会员好会，咱确实是透过会员好会来望领刷落来这一档咱应该做的，甲备班要做的代志。经过会员好会，咱也会当做伙来关心教会这大大小小的事务甲各团契，因为安尼，我要邀请咱透过会员好会来祈祷，来咱的教会来迈向下一阶段，所以要邀请咱大家做伙来。若假使咱无法度来，请至少爱来报道、熟悉请假，互咱的会会当成会，帮助咱，互咱的教会伫线内这一档内底，无受到过多的疫情的影响，也互咱的教会持续头前来迈进。所以我要伫遮邀请咱，我嘛要邀请咱大家转去，互咱做的兄弟姊妹知，咱后礼拜只有一场礼拜尔，所以请咱9点半做回来。愿上帝帮咱扶持，互咱的教会真正冇上帝特别的祝福，甲刷落来，伊要引出来道路。咱来读今仔日咱的金句吼。我读一摆，请咱来读2摆。毋通去杀智慧，伊要保护你，就听伊，伊要照顾你。箴言4章6节，请。毋通去杀智慧，伊要保护你，就听伊，伊要照顾你。箴言4章6节。毋通去杀智慧，伊要保护你。就听伊，伊要照顾你。箴言4章6节。来，咱来吟上咏397首，圣诗397首。吟诗煞，请牧师来祝祷。请会众起立。愿主赐福保护你，愿上帝恩感着你，也因主必宽待你。愿主上帝常常看顾你，小祝你平安。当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天父上帝永远的疼痛，圣神的相通，甲咱大家做伙伫地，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阿门，阿门。请会友，请坐。
平安礼啊，请咱向咱的隔壁请安，愿上帝祝福你。